李子！哎呀，我咬牙切齿啊！我都几点了还不起来钓鱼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我啥都预备了，帐篷没拿，昨搁车里睡一宿，我这老腰我都直不起来了，我的天！哎，看花了，我这窝子应该是发窝了。今天估计得挺好啊。今天还是双管齐下，卧顶的王者神剑2代6.5H 7.2米，外加一根穿的3.6米，钓点小鲫鱼，嘿嘿。然后我已经抽了1个多小时了，刚才见了一口没打着，不知道是什么鱼啊。来了，这是什么？我鲤鱼，鲤鱼终于上了，上个鲤子！我这3.6米，啊！我天哪！哎呀，我苞米好像也咬了呢，我那苞米怎么剩3目了？来了！哎呀，多长时间才钓着这一个大鲤子？哇！进货！6的小竿给我上个这么大的鱼，这个钩都弯了。再来，走！来了，小鲫鱼。哎，不是，小草鱼苗。这小破玩意儿不需要，走吧。来了，哇，这个好大呀！这又是个鲤子吗？又是个鲤子，这才就正儿八经的水库。这是，哎呀妈，这是好鱼情，你看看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大鲤子！哎呀，我咬牙切齿啊！我都，你看这大嘴唇，看我这小钩，就刮着一点点。哎，看这皮毛，哎呀，妈！全都上鱼。闹半天，就我钓的最少。哎呀，来喽！哎呀，又是这小鱼苗。去你的！哦，来了！终于来了！等了1个多小时才来这一竿。人家都哐连竿，嘿嘿，一定是我竿短的原因。又是个大鲤子，好的3.6米小竿不也挺好用吗？怎么就不能钓水库、钓野河呢？一样用。哎，哎呦，我大胖鲤子啊！哇，大鲤鱼！进户！来喽！又是这草鱼苗子，哎呀，我是不是捅了草鱼苗窝了？跑了行，不喜欢它。来喽！哦，这个好大，是鱼动的，我先挂树枝了呢，不露头呢，这个老大了吧？哦，不大呀，那这个怎么这么有劲儿啊？是毛的吗？这么大力气啊，跟刚才那些鲤鱼都差不多大。啊，搭桥了，哇，快准狠！哎呀，这抄网好沉啊，我拿不动。哎。手抄，哎呀，还好我有小脚。你们看我那漂又没了。大梨子真招人稀罕，哎，
哎，大梨子，第5条，下去吧。鱼情太好也不行啊，太累了，吃口饭吧，我都饿了。准备吃饭了，吃中午饭，看我的吉祥物，嘿嘿嘿嘿。哎，真安逸呀！还是钓技不行，看人家大哥人中午这门口都没停，就在刚刚我说话的时候，人家大哥还往上拽鱼呢。一会儿吃完饭，我得去找大哥取取经去。